安全起见。
山路，几路坎坷，一腔热血就更爱敢做。放手一搏，怕别离会太多。不过问谁有人真正懂我？勾起这一身扬声洒脱，再多的困难挫折，一笑而过。签名照，然后这个眼镜是69包邮啊，69包邮。喜欢的宝宝直接微信自助下单。眼镜跟帽子都是那个什么，都是送扇子或者签名照的。现在不是不能打广告吗？谁告诉你的？我卖我自己的产品，怎么就不能打广告了啊？好，大家喜欢的宝宝啊，直接下单就可以了啊。喜欢的宝宝直接下单啊。帽子是79，眼镜是69。你说我在唱歌的时候，你们也不刷礼物，还不能让我卖点东西了？咱们喜欢小鹏唱歌的宝宝啊，可以点击一下视频下方的微信，可以加一下微信啊。不是有两款眼镜吗？这个我刚才拿的是金边的，然后这个是黑边的，两款眼镜都有这个带这个 V 字的啊，大家可以看一下。哦，这款没有，这款这个边上有个 V， 这个没有，两款啊，一个是金，一个是黑，你们自己可以选啊。好，价格都告诉你们，喜欢的宝宝直接微信下单就可以了。你要不喜欢这个镜片的话，你可以直接把这个镜片给偷了，我没有意见啊。来，没有加微信宝宝加一下微信啊。男士拖鞋送的是 CD，拖鞋或者买鞋子或者是买皮带的都是送 CD， 然后买眼镜买帽子这种东西就是送那个照片和那个照片和那个扇子啊。再看看眼镜啊，这个眼镜的效果就是这样的，喜欢的宝宝直接微信下单啊。鞋子还有，眼镜69，
种不爱的包装，恋爱你看我这个就知道了，我的脸小归小，但是这个眼睛不是很小啊，不是很小，你们看我戴的其实挺大的，但你戴就应该刚刚好了。选一样，你们不要给我发红包嘞，发红包我那个什么。我今天就拿了帽子，你把我删了下不了，为什么我会把你删掉啊？你是不是跟我说了流氓话呀？为什么我会帮你，我会把你删掉啊？为啥？为啥？为什么？
520，你要么就是屏蔽我的朋友圈了，要么就是那个跟我说流氓话了，我才把你删了。其他情况，那我那么我七八千人，为什么别人我不删呢？没有戴偏光的啊，这个就是正常的太阳眼镜，正常的墨镜啊。墨镜自己看，那个皮带自己看朋友圈啊。很多东西我都不重复介绍了，因为东西质量特别好，你们老是让我重复介绍，介绍个鬼。然后你们又说我一天到晚打广告，这些东西说我都说得很清楚了，有任何的质量问题是包退的。包退的是什么意思？就是免费退货的啊！你们自己买什么东西看朋友圈啊，我真的就不介绍了，不然你们又说我整场直播都在卖东西，是不是你主动拉黑的呀，星空哥？你把你的微信私聊给我，你把你的微信私聊给我，我加你啊。眼镜有两款，花少哥哥，眼镜有两款，一款是这个镜片周边有一圈金色，一款就是这个纯黑色的，两款，一个比较时尚，一个比较经典，看你自己选哪个。然后我说真的，好东西我真的不愿意去多介绍，因为介绍你们自己拿到手就知道了。还送这么一个眼镜盒，还送这个包装袋，还有就是擦眼睛布的这个布子，就是全套的，你知道吗？不是光卖一个眼镜给你啊，我们家东西都很好的，很好的，真的不想多介绍了。你们喜欢，你们主要看款式，如果你们喜欢就直接下单就可以了啊。明天上啊，注意了啊，耐克 T 恤明天上，明天上啊，明天上。哪个是时尚的？金边，金边，金边，这个是时尚的。然后啊，这个是经典的啊，黑色的眼镜是69包邮。还送签名照，还送扇子，选一样。帽子是79包邮，送签名照或者是那个扇子啊。东西好，东西是真的好，我就不多介绍了，你们喜欢的话就自己买啊。价格我都报给你们了啊，加不上，对方异常，不可能啊，能加上啊，怎么可能加不上呢？不存在，说对方不存在，不存在。
我大号好像有一两个位置，你自己看一下啊。眼镜、拖鞋、运动鞋、皮带，帮我留一套，等会聊你微信。好嘞，我就喜欢花少哥哥这样直接买一套的，从头到脚都齐了。眼镜69包邮，对，你没有听错，是69包邮。帽子是79包邮，对，你没有听错，是妈 MLP 妈了 MLGB 对。我就不打广告了，不对，我就是待会儿再打广告。这个眼镜是69包邮，69包邮，喜欢的宝宝直接下单。有两个款式，一个黑色经典款，一个是银边时尚款啊，银边金边时尚款。然后就是包装盒什么都是全套的，这个帽子也是，帽子是79包邮啊，79包邮。不
子还有眼镜啊，直接微信下单就可以了。欢迎所有宝宝走进小笨的直播间。说就是你重新加一下，好的，我一会儿就加啊。我这个帽子跟这个眼镜真的就是基本上每个就是跟以前一样，就是刚开始卖衣服的时候那种每个就赚你们5块钱，因为这个质量真的你们拿到手以后你们就知道了，真的是很好，真的是很好。我不是说就是推着卖啊什么的，就是跟你们说，然后只要你们这个拿到的帽子或者眼镜质量有任何的质量问题，包邮费退，也就是说你邮费都不用出。好，喜欢的宝宝可以直接微信下单啊，喜欢的宝宝直接可以微信下单。嗯，帽子是79包邮送那个小蹦的扇子，然后眼镜是69包邮送小蹦的扇子。有这方面需要的宝宝可以直接微信下单啊。好，喜欢的宝宝可以直接问现在啊，嗓子休息会儿，我给你们唱首歌，慢一点的歌吧。你们想听什么呀？打在公屏上啊。我怎么今天话筒这么闷啊？喂喂喂，嗯。I'm in need of savior, but I'm not asking for favors. My whole life. 红雨，我不会唱啊。I think so much and I hate it. I'm so used to being in the moment. I'm tired. 这样吧，你们把歌名打在公屏上啊，把歌名打在公屏上，然后我数321，然后截图啊。来，准备好，5 4 3 2 1，停。点的这个我不会唱，给你们唱个嘴巴嘟嘟吧，好不好？这个张韶涵的这个是真的很难唱，而且我没有学会。红雨啊，红雨，我学一下啊，我看一下啊，红雨，耀哥，你怎么最近喜欢听这首歌了？
是这个吗？轻描淡写我的回忆，像是一场下过的雨，依然留在枕边是我的泪，惊醒沉睡中的梦，忧伤沾满我的眼，让我学一下。像是一场下过的雨，再也不能重复是你的泪，无法失去的伤痛，刻骨铭心的温柔。我这里显示的是此人删除了您。叫我如何能够删？你还说没有删我，把自己给你却换得如此伤心。我在学这首歌。试一下啊。轻描淡写我的记忆，像是一场下过的雨，依然留在枕边是我的泪，惊醒沉睡中的梦，忧伤沾满了我的眼，红的雨滴，倾诉我想
啊。唱的不错了，关键是我一遍还没听完。Listen boy, listen boy, my first love story. My angel, and my girls, my sunshine. 小朋友的直播间啊，没有做治安任务的做一下治安任务，没有开通战团的宝宝开一下战团，然后咱们这个眼镜是69八摇，帽子是79八摇，喜欢的宝宝可以直接微信下单。有任何质量问题都是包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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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
下面一首歌我唱唱什么歌啊？给你们唱个嘴巴嘟嘟吧，好不好？来，大嘴唇在公屏找一找。